给喜欢足球的兄弟们分享个好东西，不是那些不靠谱的野鸡推荐，是实打实靠大数据说话的足球预测工具。用了1个月直接解锁躺赢体验，再也不用被赛事套路拿捏。它最戳我的就是超实用的破蛋提醒功能，实战参考率一直很稳，不用靠运气等进球，不管是大小球走势预判，还是让分盘的趋势分析，都能给出清晰参考。就算是看似5-5开，难分高下的比赛，也能靠它精准提炼关键信号，帮你避开盲目判断，聚焦高概率机会。背后的数据库更是给力，全球各大联赛的实时数据同步更新，历史交锋记录全都梳理得明明白白，不用自己熬夜查资料，对比数据，工具会自动整合分析，把复杂的赛事信息转化为直观参考，让每一次选择都有扎实依据。操作还特别简单，手机打开就能用，每天会自动推送高价值赛事参考，连分析逻辑都帮你整理好了。我用它最长一次连红31场，朋友都问我是不是开挂了，其实全靠工具在背后提供精准参考，全程不搞画单套路，只给客观数据支撑，决策权完全在自己手里，合规又放心。以前玩足球总被盘口波动要晕，熬夜研究半天还总被反杀，现在有了这个工具，再也不用瞎猜乱蒙，躺着就能收到精准提醒，省下来的时间看球收米2不误，这种踏实感真的太爽了。不管你是想少走弯路的滚球新手，还是想提升连红概率的老玩家，这款靠数据说话的工具都值得一试。在足球博弈里，选对工具真的能少交很多学费，亲测好用才敢推荐，用过就知道什么叫专业级的赛事参考。